不说我还以为是长安原装的手机支架呢，只需3秒就能解决你上车后手机无处安放的烦恼。这款手机支架可以适配长安所有车型，同样也是我提车3年以来找的最好用的。镂空的设计，灵动灯带质感十足，并且还有无线充电功能。它采用的是电动夹臂设计，每款长安车型都开模了专用的安装底座，找到相对应的位置安装上即可。夹臂两侧都有硅胶防滑垫，手机放上去自动夹紧的同时也不会被伤到。支持360度横竖屏随意旋转，即使遇到在颠簸的路段，手机也是夹得很稳固。灵动灯带涂着高级质感，还自带无线充电功能，下车时单手就可以取走手机。2位数的价格，车友们真的不用犹豫，直接闭眼入。